小心点，别摔倒了。好，去到那是够得着，最低那个你应该够得着吧？不是灵芝，是树蛇灵芝。最低那个你应该够得着，还很大的那个，你看见没有？走，去看一看啊，慢慢的下啊，慢点哈，慢慢下。对，从这慢慢从这下，你跨过去，这块然后踩那个，从这个踩到那头上。这就是我们的原始森林里面。啊，这不行，这太软，你就只能那块，只那几个木头这样，然后只能够到那一个。对。再踩过去。才踩，不要踩。